夫人带窝打老虎。这边是来到 Luxury Line， 这边有下5块钱输到18.25块走的。OK， 这个应该不可能只输一点点是吧？我们来试一下20转，直接捡漏，看看我们能不能叫到什么好运呢？一个，两个，呜呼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八个，九个，十个，可以哦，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。好的，没有捡到，下次努力，走了。看到旁边的 Luxury Line， 这边是有人玩1.6块的，输到了4分钱走的哦。让我们看这边，我们能不能叫到好运呢？OK， 走人，20+20，走起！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，正戏开始喽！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呜呼，不错哦，八个，九个，十个，十一，十二，13 14 15 16 17 18。 OK， 19，哦，红火车怎么说？哎呀，可惜了，上面的30000多的 grand， 20，哦，可以哦，最后一个 spin， 20+20，再次大展神威哟。我们大概可以拿40-50块钱回来吧，应该是回本。看看后金火车，一个车厢10块钱，能给我们开几个？最少是开3个啊，各位。Luxury Line 的金火车最少开3个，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非常不错哦，六个，回血喽。我们拿到了一个以小博大的机会，这就是我经常跟大家说的，如果那个红火车 hit 到，我们就有机会拿 grand 30000多。我们就是以小博大，求一个大奖的机会。我们没有输钱，这一轮不算亏哦，走人。下次努力。看到了 Hourboard， 这边是有人下最小注，输到23000走了。哎，那我们就采用20+20。这种小注输完的，一般都是采用20+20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有可能很多个环，很多 game 已经没中过奖了。我们先趟趟路，先让机器热下身，然后呢，看看能不能激活一个好的大奖，走起。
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八个，九个，十个，十一，十二，十三，十四，十五，十六，十七，十八，十九，二十。好嘞，正戏开始喽，走。两个，三个，呜呼，中奖喽！20+20再次大展神威。看看怎么说，我们的本金是120个。哦，这个可以哦。OK， 还有两个游戏，怎么说？哦，这个可以哦，还不错哦。我们120块进，赢了大概90块左右。OK， 非常不错哦，走人。我们喜欢玩的 Cashman， 这边是有人。下7-5输到6-5走了，看看这边是不是帮我们前面已经刷了很多个游戏，输完才走的。我们采用20+20。好嘞，钱入虎口，让我们尝试虎口拔牙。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八个，九个，十个，十一，十二，十三，十四，十五，十六，十七，十八，十九，二十。哇哦，20个中奖了，是小奖。如果再多一个游戏的话，我们就以大注激活了，很可惜。不过没有问题。回本是没啥问题了吧？应该。哦，可以哦，又给我们提高了。OK， 不错哦。OK， 可以，我们的皇后来了，亲了一口，走人。哦，不错啊，我们已经最少可以开一个宝箱了吧？应该没啥问题，是不是？可以。左边这个宝箱可以开了，因为我们还有3个 spin， 它还有3步就可以开宝箱。这也是我玩了这么久 Cashman 第一次有机会开宝箱啊，估计18-19是10块钱的 mini。OK， 宝箱怎么说 ？OK， 不出意料 ，mini jackpot。再能不能给我们一个，如果再给我们任何一个 coin， 我们就能开中间那个宝箱，估计还能开个 mini。 这时候请神喽，天灵灵，地灵灵，老太公你快显灵啊。哦吼，老太公请到喽。怎么说 mini jackpot， 不出意料 mini。OK， 我们还有两个 game， 最后一个。哦吼，我们又哇，我们上面拿到了国王哦，这个不错，我们第一次开到顶上。OK， 皇后给我们挨个金币亲一下。非常不错哦，第一次我开到顶上。OK， 最后一个，天灵灵，地灵灵，老太公你再显灵啊。 OK， 没有请到，不过也不错了。
我们120多少钱？120，然后开市要237，我赢了100块哦，非常不错，走人了。相信大家在采用20+20的策略时，都有发生过最小注激活特殊奖励的时候，这属于正常现象，因为我们没有目击之前老虎机玩家的输赢情况，比如多少个游戏没中奖，或者已经输了多少钱在这个机器上，只能根据之前玩家下机的情况做一个基本判断。比如这台机器，也许前面的玩家一直下大注6元一个游戏，输到最后没钱了，剩了不到1块钱，所以才下了一个75分钱的游戏。我们在捡漏时很有可能错失这些重要的信息，而没有采用最理想的策略。不过用最小的代价能激活特殊奖励，已经将我们和那些在老虎机面前一坐坐一天的死磕玩家区分开来。咱们用的是捡漏策略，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种献祭行为。前面的玩家倒下了，某种意义上它成为了老虎机的养料，我们才能有更好的机会以小博大。所以无论是小注激活特殊奖励，还是大注激活特殊奖励，我们都应该怀着一颗感恩的心，感谢前面玩家为我们留下的游戏遗产。Dragon Link 这边是有人说到3毛9怎么了 ？OK， 我们不是了解前面情况，所以怎么说？那当然是20+20来尝试一下。走起。OK。走起，一个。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八个，九个，十个，十一，十二，十三，十四，十五，十六，十七，十八，十九，二十。OK， 这边的这个机器呢是激活不了，Dragon Link 漏洞的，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一个，两个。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大家可以看到500的很多，八个，九个，十个，十一，十二，十三，十四，十五，哦，这个不错，十六，十七，十八。19 20 OK， 20+20这次失败，下次努力。为什么这个 Dragon Link 没有办法像有某些机器那么频繁的激活这个大金额的火球？这里是有原因的，我们答案在会员专区，感兴趣的可以看一下。走人。 Dragon Link 这边有个老爷爷玩5块钱的哦，说完了，那么看这边我们能不能接着他捡点东西，直接就20转中注就好了。走起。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七个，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发生什么事儿了。八个，九个，十个，十一，十二，十三。呜呼，14 15 16。这里出现了3个图标给特殊奖励，但是只给我们2个的 teaser， 我们应该果断下机的，这样可以省下后面4个游戏，也就是20块钱。不要小看这些省下的资金，积少成多，从长期以来我们可以省下一大笔不必要的投入哦。17 18 19 20。 OK， 虽然挑战失败，但是我们没有全军覆没，没有关系哦。走人。到了这边，小金人呢？
这边是有人玩3块钱一注输了一块，输到一块一毛五走的，让我们看这边我们是否能交到好运，搞一个50转重注。 OK， 好嘞，走人。一个，两个，哦，强制中奖，各位怎么说？难道小金人？哇呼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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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哒啦啦哒啦啦哒啦啦哒哒，哒啦哒哒啦哒哒啦哒哒哒，谢谢你哦，小金人。OK， 我们300块钱多一点，大概赚了350，非常不错哦。好嘞，捡漏成功。好了，又是大运种老虎机巡场愉快的一天，感谢各位的陪伴，希望今天的巡场日志有给你带来一些快乐与启发，咱们下次见喽！点赞了吗？订阅了吗？快点，下次再来哦！